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你们的老朋友钟离的配音演员彭博。在举办了多期蒙德茶会之后，本次的 1.5 版本特别节目终于来到了我们的林月。既然这次承担了给大家传达新版本情报的重要任务，自然是不能辜负了大家的期待。本期林月雅集也会给大家带来有关 1.5 版本的最新情报。话不多说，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全新的版本 PV《玉飞绕尘歌》吧。若有缘，他日必将再会。大约是四五天前吧，有几个人从这里走过，背着篓子，提着铁镐什么的，和你说的差不多。前面还有个小孩，晃晃悠悠的。快杀头入王，全速陷阱超生之物。天撼地，善与恶只隔一线，此乃天道。是被攻击了我赖以为生的地脉，这就是神的考量吗？我为祭坟。哎，等等，我这能算习武吗？到哪个来？焚烧吧！我现在应该算文武双全了吧？有人劝过我低声下气，谨言慎行，说这样也许能获得谅解，只是因为他们没当过真正的罪人。判决，以死还冤。以眼还眼。这盏尘歌壶就送给你们了。我已经招了个小家伙在湖里等着你们，有关这尘歌壶的一切事宜，你们都可以去问问他。不知道大家从我们这次的 PV 中看出了多少信息，虽然很想赶快跟大家介绍一下版本内容，不过老规矩还是不能忘的。那么先给大家带来我们今天的第一组兑换码福利，稍后再一起来看看我们的新角色吧。Thank you.
想和我学两手吗？等你学成再找你报仇，想必能增添不少乐趣。你好，来自远方的旅行者，西风骑士优拉向你致以问候。哇，这位帅气而又干练的小姐姐就是我们的新角色优拉，欢迎优拉的配音演员子英来到我们今天的特别节目。Hello， 大家好啊，我是西风骑士团游击小队队长优拉的中文配音演员子英，很高兴第一次来到我们原神的声优小剧场，同时呢，在这个特别节目里跟大家分享 1.5 版本的情报，那么还请大家多多关照啦。哎，不知道子英对于优拉这个角色有没有一些自己的感受要跟大家分享一下呢？其实第一次见到这个角色的时候，给我的感觉就是有一种很潇洒洒脱，以及有一种很优雅的感觉在。然后至于后来慢慢接触到他之后的故事之后，就会有其他的感受了，这个呢就暂且不提。此外呢，优拉还是有一个小萌点在的，他总是喜欢把复仇两个字挂在嘴边，哪怕是面对他自己所效力的骑士团，他也总会嚷嚷着说啊，我要去复仇。但其实他并不是真的记仇啦，而是说有点在意你，想表达这个意思啊。这种表达在意的方式还真的挺特别的。对啊，优拉给我的感觉呢，就是第一眼就是那种很帅气的御姐型角色啊。看到优拉施展西风剑术的时候的动作，一招一式都非常的潇洒，非常的棒。对对对，就是有那种很灵巧的姿态，即便是挥舞的是双手剑，但是呢也并没有显得很笨重。而且作为冰元素神之眼的持有者啊，同时也是蒙德城昔日的贵族劳伦斯家族的传承者，优拉无论是平 A 还是说放技能的时候，都是给人的感觉像冰上的舞者，有一种很优雅的感觉。他的剑气之中呢，也总是会暗藏着一种韵律之美。不愧是又冷又酷的女战士，举手投足之间都有一种独特的气质。那么优拉在实战中会是一个什么类型的角色呢？那这个呢，就要从优拉的技能来说了。优拉的元素战技冰潮的涡旋会有点按和长按两种不同的效果，除了造成冰元素伤害之外，在点按时会获得冷酷之心来提升抗打断能力和防御力，长按时消耗冷酷之心降低敌人的物理抗性和冰元素抗性，被消耗的冷酷之心还会转化成冰窝之剑攻击敌人。那同时呢，在面对 BOSS 或者是精英怪物的时候，优拉还有一手元素爆发叫做凝浪之光剑来应对，除了第一下挥舞时造成伤害，还会创造一柄光降之剑。而在优拉平 A 啊，还有放技能对敌人造成伤害的时候，都会为这柄光降之剑积蓄能量，在最终迎来猛烈的爆发。既是自由奔腾的浪花，又是如同坚冰般的战士，真不错，真不错。那么接下来呢，我们要介绍另外的一位新角色啦，他呢是来自离月港的律法咨询师燕飞。想要快速入睡，那我来给你讲解离月律法的演变史吧。我的那些朋友就没有能撑过20分钟的。除了律法咨询师这个身份啊，燕飞本身也是极少数没有与摩拉克斯缔结契约的混血仙兽。哦，那他也是仙兽与人的后代吗？不错，燕飞出生的时候已经是离月的和平年代，他当然不必再像他的前辈那样参与到残酷的战争里。不过作为一个追求自由快乐的小姑娘，她选择的却是去解读凝光颁布的离月律法，帮助其他人处理矛盾和纠纷。哦，这样感觉她应该也是一个很有个性的角色呢。我要说不愧是契约的国度所诞生的仙兽嘛，毕竟你们是契约的国度对吧？是的。那燕飞呢，她即便是在追求自由，但最终还是找了一份和契约有紧密关联的职业。看着一个长着鹿角活泼可爱的小姑娘，却时时刻刻在腰间挂着一本手抄法典，
一本正经地分析着人间复杂的法律条文，这应该也是一种反差萌吧。嗯，哎，等等，你说他也有脚的话，睡觉岂不是很不方便啊？说不定他也会像他的甘雨前辈那样站着能睡着呢。那他也会像他的甘雨前辈那样操纵着冰元素吗？哎，不是哦，燕飞在战斗中使用的武器是法器，神之眼的元素为火，燕飞的普攻、元素战技丹书立约以及元素爆发凭此节气，都可以为他提供一种特殊的增益效果——丹火印。丹火印可以有效降低燕飞的体力消耗，在燕飞进行重击时，可以通过消耗丹火印来强化重击的范围与伤害。哦，丹火印是那个在他身边像是刻章一样的那个印记吗？哎，对，没错。啊，那说到这里呢，我要再透露一个小秘密啊。尤拉和燕飞两个人之间呢，是有一层很特殊的关系在的。嗯，一个帅气的女骑士和一个古灵精怪的小仙女，那么他们两个人会擦出什么样的火花呢？哎，啊，那这里我们就先不做剧透了啊，等大家去自己发现吧。好的，关于新角色，我们就介绍到这里。接下来就要说一说每次大家最关心的那个话题了。没错，那估计大家看完新角色还是想要问出那句话，什么时候才能抽呢？嗯，那接下来的 1.5 版本中，两位五星角色钟离和优拉也将先后在活动祈愿中登场，另一位新角色燕飞也会在临走世潮活动祈愿中提升获取概率。嗯，那具体的祈愿的时间就请大家关注后续的公告信息了。还有一点，我想大家可能已经是期待已久了，我们的新版本还会有一把五星双手剑与两套全新圣遗物跟大家见面。没错，新的五星双手剑松赖响起之时是一把附属性为物理伤害加成的武器。哎，这把剑看上去就很有一种雍容华贵之感。嗯，这也让我想起之前 1.4 版本那把弓，名字叫终末嗟叹之师。这两个武器听起来的名字是不是有一点相像或者说对仗的感觉？松赖响起之时和终末嗟叹之师，他们两个难道说是一个系列的？有背后会不会有些小故事啊？嗯，我是这么猜的。嗯，好的。此外，新圣遗物千年牢固与苍白之火也会在 1.5 版本中开放获取方式，出现在全新的祝圣秘境山脊守望中。这个秘境将会出现在蒙德和黎月的交界地带，大家快来完成秘境挑战，获取全新的圣遗物吧。啊，这个地方终于有一个传送点了，天哪。哦，是哦，之前从这边爬上去特别麻烦。是啊，摔死过很多次啊，就不提了。简直了。那其实我们这一次呢，除了给角色们提供了新的装备可以选择，在角色的剧情方面也会继续更新的。嗯，本次 1.5 版本更新完成后呢，迪奥娜的邀约事件以及洛埃尔邀约事件第二章都会上线哦。已经来了。对，另外呢，我们这位钟离的传说任务第二章以及优拉我的传说任务呢，也将先后开启，还请大家要多多记得要留意任务提示哦。啊，是不是要开始攒钥匙了？嘿，开攒开攒。嗯，不知道上次 1.4 版本的邀约事件大家是不是都满意呢？这种全语音和多结局的小故事啊，我个人也希望多多益善。嗯，是啊，这样既能充分表现人物性格，又能加深大家和角色之间的感情。是的，我们呢也很期待有更多的跟更多的角色可以有更多的了解。嗯，刚才我们说到钟离，那这里就要跟大家透露一个小秘密，那位看上去似乎和钟离有着某种渊源的舍陀龙王，哦，就要在钟离的传说任务第二章中正式登场了。哇，天哪，不容易不容易，厉害，感觉就算是退休了，那其实钟离还是有一堆麻烦的事情要处理啊。是啊，这正是欲买桂花同载酒，今日再见故人，别是一番滋味在心头啊。这次惹陀不仅仅是剧情里的重要人物，也会在今后呢一直作为常驻世界的大 boss， 开放给各位玩家作为周场挑战的目标啊。哇，那看来我们有了新的这个世界大 boss 啊。那既然呢已经铺垫了这么久了，导播同学麻烦切一下镜头给到这位力量足以摇撼山岳之龙吧。嗯，
是不是有一个蓝头发的小女孩啊？说树下镇压的是离月最威严的那位。啊，是的，之前在跑图的时候就遇到他，他神神叨叨的，不知道，好像在说些什么有的没的。那他说的不会就是这个惹驼龙王吧？对，这棵芙蓉树啊，就是当年镇压惹驼龙王之地。这次他引起的骚动，也会是对离月一个非常严重的威胁。哦，对，刚刚在这个 PV 里面，我们好像看到啊，他身上有两种颜色，哎。这正是我接下来要说的。作为大家可以挑战的 BOSS， 惹驼龙王具有在战斗中切换元素的能力，同时在视觉表现上也是有着非常强的冲击力的。确实，好像在他切换元素之后，秘境内的环境也会跟着改变，哎。是啊，那这个秘境看起来呢，也是空间非常的大啊，真是让人意想不到，在这棵芙蓉树底下竟然埋藏着这样一个奇特的岩窟。的确。那除了惹驼之外，这次我们的无相系列 BOSS 呢，也增添了一个新成员，无相之兵。之前来逛雪山的时候啊，看到这个位置的环境，我就感觉这里会不会有什么秘密啊？是不是有点空旷？是不是该放个 boss 在这？果然啊，我们的无相之兵就在这里。他也是有着自己独特的战斗机制的，在危险时呢，无相之兵会进入到保护罩保护自己，恢复生命并攻击敌人。那究竟要怎么攻略到这个 boss 呢？那就等着大家到 1.5 版本来体验一下啦。好的。这回我们的新怪物还不止目前的两个，之前在 1.4 版本出现过的深渊使徒，不知道大家还有没有印象啊？我看到有新的玩家朋友说想抽一个组成那个深渊战队啊！等，我们说的是一个游戏吗？为什么你们可以抽怪物啊？我也想好吧。那这回另一位来自深渊的精英怪物深渊勇者也要和大家见面了。使徒比较像近战刺客，而深渊勇者呢，更像是远程大法师。对，一个是水，然后一个是雷，这样的搭配，这是要组成，果然是深渊战队哦，一个水，一个雷啊，那闪电，特别棒。要提醒一下大家，这位驱使着雷电的法师，他的部分攻击还会造成玩家角色元素能量的损失，大家一定要注意及时回避。那这回呢，关于新怪物的情报，我们也就介绍到这里啦。好的，这次版更之后，一个新的常驻系统晨歌湖也要上线了。在大家解决了离月发生的危机之后，离月的先人们其实一直惦记着旅行者。毕竟一位异乡而来，一路上风餐露宿的旅行者帮离月解决了这么大的问题呢。所以这盏晨歌湖就是先人送给我们的礼物，而燕飞也在制作这盏湖的过程中帮了忙。哎，这小小的茶壶就是给大家准备的可以休息的家园吗？这看上去怎么看都进不去吧。哎，离月的仙人们可是有着三眼五险之能的哦，在一盏茶壶内造出一方洞天境地，便是仙人们的一点小小的神通。甚至啊，在这个湖里还有一位可爱的圆乎乎的湖灵阿元打点着湖内的一切事物。哇，他看上去憨憨的，好可爱呀。身为狐灵，他可是发挥着重要的作用。如果能够提升与他之间的信任度，就可以获得一些奖励，也会开放一些湖内的新功能。要注意的是，目前呢，我们的晨歌湖共有青琼岛、翠黛峰和罗浮洞三种洞天形态。如果想要全都解锁的话，就要努力去提升信任等阶。哦，那要怎样才能跟他们搞好关系呢？哎，下面我就要说到啊，当我们制作每一件新的摆设时，都会提升狐灵的信任度。
在胡林阿元的帮助下，大家可以通过各种途径收集不同的摆设的图纸，在搜集到必要的材料之后完成制作，给自己布置一个温暖的窝。当然在阿元这里也可以直接买到一些可用的摆设。总之属于自己这么大的一方天地，肯定是要好好研究一下怎么装修呢。如果屋子里什么也不放，就会感觉很空荡荡的。嗯，那就没有家的感觉了，对不对？确实。那我可以在我的湖里盖一个蒙德城吗？好像是可以的。啊，当然，大家也可以申请进入到别的好友的家园，一起交流一下装修心得啊，开个聚会什么的。哇，哎，那这么说的话，我们的蒙德茶会还有林月雅集，是不是也可以都挪到这个湖里边了？嗯，我觉得可以。不错不错。那不过呢？从住在荒郊野岭到现在的这个豪华大房子，我们这前后差距好像有点大呀。哎，这就要看各位旅行者的想象力了，毕竟还是想给到大家一个充足的自由发挥空间嘛。如果太小了的话，就放不下那么多好看的摆设了。嗯，也是。这些摆设呢，既有房屋外面的布景，也会有屋子里的家具内饰。当我们将更多的摆设摆放在陈歌湖里，就会提升湖内的洞天仙力，使它可以生产出更多的洞天宝钱。这个洞天宝钱就是在湖内使用的特殊货币，有了它，我们可以在湖林这里兑换一些素材和奖励。哎，偶尔也会遇到带着宝货的周游湖林，大家千万不要忘了去看看。对，大家千万不要放过它。那其实刚才听你这么说啊，是我们的这个陈歌湖呢，是既有外面的布景，也会有室内的家具了。那不知道以后还是不是可以再有一些什么其他的功能呢？陈歌湖中毕竟蕴含着离月仙人的仙力嘛，想来未来还会有更多的玩法可以加入进来的。那在这里也想提前透露一下，随着陈歌湖系统的不断优化，在后续的版本中，我们还可以在陈歌湖里摆放自己拥有的角色哦。作为游戏内一直会存在下去的系统，还请大家一同关注陈歌湖的后续发展状况吧。好的，那么到了这里呢，也是时间给大家奉送上我们的第二组兑换码了。到了给大家介绍一下版本内新活动的时候啦。那么今天呢，我们要给大家带来的第一个活动是导能圆盘绪论。那这一次呢，一位来自须弥的学者会拜托大家去收集地脉之果碎片。哦，地脉之果碎片。对，那大家呢会获得一个神秘的远古遗物导能圆盘。这个圆盘呢就是用来驱动地脉之果碎片的，使它产生各种各样增益效果的。哦，对，装备了它呢，在这次的活动中就会如虎添翼，更加顺利的通关。哎，这个圆盘的效果还是值得研究研究的，比如大家的角色等级总和越高，能够提供的驱动力也就越多，就可以在圆盘中使用更多更高品质的碎片来强化自己的队伍。如果自己队伍的练度不太高呢，我们可以借助好友的高等级角色来提升驱动力，最多可以借三位好友的角色。哇，那是时候将我们的魔爪伸向身边的好友啦。那当然了，收集地脉之果碎片肯定不会是一个一帆风顺的事情，毕竟呢提瓦特这个世界呢总是有不少奇奇怪怪的生物，看到点什么东西都想来抢一手，对吧？就是啊。所以呢，大家还是要先努力消除掉周边的威胁，才能完成碎片的回收。那为了达成目标，大家加油冲呀。那么在最后的阶段，大家还可以到因地脉之果的力量而扭曲了的秘境中进行挑战。这次呢共有四个秘境，每个秘境都有不同种类的地脉异常状况，
挑战方式和之前的无相交响诗很接近，大家可以自由选择不同的难度和挑战条件，难度越高，条件越艰难，而相应的挑战积分也会越高。在我们提到过的这些挑战中，都会获得碎果数据，用来换取活动商店中的奖励。是的，特别提醒哦，碎果数据可在本次活动中兑换我们蒙德的调酒师迪奥娜。耶，快来把我们可爱的小猫咪带回家吧。好的，那么下一个要介绍的活动名字叫做迷城战线。这个活动啊，和之前有点不太一样。在我们活动六个不同的主题试炼关卡中，限定只能使用系统指定的试用角色，且无法产生元素共鸣。同样的，背包中的食物之类的也是暂时无法使用的。啊，这样听上去感觉还是很难的。不过在挑战之前呢，我们可以提前看到关卡中的魔物配置、对应的提示以及要完成的一些小任务，从而选择更合适的角色编入队伍。在试炼的秘境当中，我们的任务是要在指定时间内寻找并激活三枚沉睡的古代符文，开启最终挑战。此外，试炼中呢，也是存在着降服机关，帮助大家获得各种加成，降低通关难度的。同时，关卡中也会存在着一些能够感受到我们的入侵而自动启动的歼击炮。不过，通过合适的元素攻击，就可以让它暂时瘫痪了。感觉这个听起来呢是一个很需要思考和策略的玩法，是很有挑战性的。没错。不过呢，想到还是有原石啊、魔蜡呀、这些奖励在等着我们。我觉得什么试炼都是没有问题的。接下来的这个活动，大家眼熟的那个面孔，那个奇怪的秋秋人大尾秋要出场了。最近啊，这个大尾秋也不知道是出于什么原因，频繁的出现在商路上捣乱。看来是时候给他点颜色看看了。不过呢，这个奇怪的秋秋人啊，也不是那么容易就能找到的。对，平时呢也不知道他会跑到哪个地方，那这会儿呢就需要一个小小的帮助了。大家还记得那个秋秋雨专家，就是那个叫做艾拉马斯克的小姑娘吗？在她提供的秋秋雨速查手册的帮助下，这回啊，我们要试着跟一些可以沟通的秋秋人好好交流交流，向他们打听大尾秋的出没线索，然后好好教训一下这个捣乱的家伙。这个有意思啊。不过我有点担心记不住那些秋秋语。没关系，记不住那就用笔记下来好了。啊，用笔记下来的话，会不会成为那种就我打开看一眼摩西米塔，然后合上手册以后呢摩西米莎，然后再打开我的摩西米塔，然后再合上我就摩西咕咕咕咕汤。你这不能乱说 啊，这个意思可能是不太一样的。我看你，你说的我有点心虚了。不过这本书究竟权威性能有多高，我要打一个问号啊。因为这本书的扉页上写着仅供参考之类的。那万一说错了会不会有什么危险啊？那这个时候大概只能手动说服了吧。那这样真的还算是说服吗？那就不得而知了。总之，完成这个活动呢，还可以得到一些家园中的摆设图纸以及原石等其他的奖励，大家记得不要错过喽。除了上面介绍的这些活动啊，本次 1.5 版本期间还会有一个帮助大家培养角色活动的精通遗勇。我们之前是有一个活动叫做地脉遗勇，对吧？没错。只不过呢，这次活动翻倍掉落的是角色的天赋培养素材。活动期间内挑战精通秘境时，每天都会有三次多倍产出的机会。哇，说起来这好像是自从开服以来第一次有这种技能书翻倍的活动。确实如此。如果大家发现给角色升级技能需要用的素材缺口还很大，不要忘了来参与这个活动哦。哇，终于到了今天最后一个活动了，那是一个休闲类型的小游戏，叫做风行迷踪。来了吗？哇，对的。那我个人还是比较喜欢叫它躲猫猫的。不过在过去呢，这个小游戏的原型却是过去旧时代贵族与反抗平民之间的较量。虽然在今天已经没有了这层沉重的含义，但是猎手和游侠的两大阵营体系却是在这个游戏中依然流传下来的。之前我有见过玩家在和自己的朋友联机时玩躲树丛、捉迷藏之类的，这个游戏会是这样的形式吗？还是会在最原始的游戏模型上做一些规则的调整。那在大家进行匹配的时候，会随机被分成游侠和猎手两个阵营，游侠躲藏，猎手抓捕，
但肯定不是瞎跑这么简单啦。在游戏中呢，两方都可以选择不同的风行秘技来一决胜负。像游侠这边呢，主要是有隐形、伪装、撒诱饵这种技能，而猎手这边的技能呢，则偏向于识破啊、探测之类的。那过程中呢，还会在游戏场地内随机降下眷顾之能，失去之后可以为强大的眷顾秘技充能。哎，这个小游戏的举办场所可都是在大世界里哦。那么对我们游戏地图和场景熟悉的同学肯定是占了先机了。那这我得赶紧再去熟悉一下了。一共有5块场地，大家看看哪块不怎么眼熟的话，赶紧去重游一下，背一下板子。对的对的。那还要跟大家说明一点呢，就是参与游戏是可以获取迷踪币的，用来解锁不同等级的奖励。这其中呢，还包含了一个赌猫猫活动的专属名片哦。不过如果是跟朋友之间联机玩，或者是当日获取的迷踪币已经达到了上限，都是不能再获取迷踪币的。希望这个轻松的小游戏能够让大家充分享受到乐趣，来和我们一起玩躲猫猫吧。好的，也到了我们最后的环节了。每个版本游戏都会持续进行系统优化， 1.5 版本自然也少不了。那我们就来先一起看一看第一项优化吧。大家在挑战一些征讨 BOSS 时，原本是需要60点元萃树枝开启奖励的。在版本更新后，每周前三次开启这种类型的挑战奖励的消耗将降为一半，也就是30点。目前我们好像是一共有4个这样的世界大 BOSS 啊，那岂不是只要回满一次体力就可以上线一口气清理掉所有的周场 BOSS 了？哎呦，不错哦，让我们导算的还是蛮精准的。我数学还是可以的。可以的，可以的。那第二项优化内容呢，是在版本更新后，大家在联机组队状态下获得角色好感度时，好感度的收益将直接3倍。所以呢，大家要是急于了解角色后面的故事呀，还有解锁名片呀什么的，可以多去跟朋友们组组队，或者是联机匹配。哦，懂了懂了。那下一项优化内容呢，是考虑到我们有一些限时活动，比如说像 1.5 版本里就有不少。在版本更新之后，每个限时活动的玩法关闭之前，系统会给大家发送邮件提醒大家不要错过活动，毕竟有些活动里的特殊奖励啊，还有一些特殊玩法呀，错过了还是挺可惜的。比如至时之免什么的，懂吗？感觉这么一来，对于平时比较忙的一些玩家，可能需要临时冲刺来完成活动任务的，这种提示还是很贴心的。那当然啦。最后一项优化呢，主要是针对体积日益庞大的客户端做个可选择的简单的瘦身。大家可以在游戏内设置里的语言选项中管理已下载的语音包，如果大家不需要某种语言的语音包，则可以手动选择删除，后续版本更新时该语言的语音包也不会进行更新。当然需要的时候也可以再下载回来，毕竟一个语音包占的空间还是不小的。好的，那么我们今天带给大家的系统优化内容也就到这里了。另外还有一个消息要跟大家透露一下，目前《原神》在 PS5 上线的相关工作也在筹备中了，敬请期待。敬请期待哦。特别节目到这里也接近尾声了，那采访一下彭导啊，对这次的新版本有什么看法呢？我总体感觉就是活动还是挺多的，嗯，包括一些需要策略和操作的，还有轻松休闲的，像躲猫猫这种，对吧？对对对，我还期待了挺久的。这个版本我感觉应该玩起来还是非常充实的。是的，那同时也别忘了还有新的角色剧情啊，以及我们的陈歌湖系统都在等着大家去探索呢。今天很高兴能够跟大家分享这么多的新版本情报，每次的版本更新我们都是和大家一样期待着的。
希望大家可以在游戏里找到自己喜爱的新内容。那至于幽拉和燕飞，他们也会在新的故事里期待着和大家的相遇。那么就让我们在新版本里再见吧。再见。再见。哎，你们以为这样就结束了吗？难得一次由我做东的璃月雅集，肯定要为旅行者们准备一个小惊喜。除了上述内容，本次我们还请来了一位特别嘉宾，一位曾与神明摩拉克斯同桌共饮的老朋友，神明巴尔的老朋友。我居明神大社公司八重神子是也。好久不见呀，帝君。咦，怎么没见甘雨姐姐啊？我还特意烧了两篮子这一季长势最好的海灵芝，本想给姐姐尝尝鲜。啊，哎呀，哎呀呀，屏幕前的诸位就是传言中的旅者吗？不要紧张，不要紧张，供奉什么的下次再说了。此身虽然尊贵，不过此般前来是受帝君先生所托，对道七珠岛风貌做些简单介绍罢了。这里是不是用将军大人喜欢的感觉会更好一些呢？那我们开始吧。此乃明神岛，明神大社与神鹰耸立山巅，道七城居于滨海。此乃八运岛，大蛇骸骨在此沉眠，岁神气息历年而不消。此乃神武种踏背沙，山体外部花团锦簇，如云似泥，错落重叠的山岩之中，列岛最大的冶炼设施玉影炉心如今因战事而停歇，但其壮阔精巧，自百里外亦可尽览。此乃道七城天守，正是道七列岛之中最为尊崇者的居所，将军大人于道七城至高处守望众生，浮世景色百千年依旧，人之在世却如白鹭与泡影般虚无。如何，有没有萌生出想要来道七游历一番的愿望？道七诸岛期待旅者的到来哟，特别是想要拜访明神大社的话，出发前记得要先准备好供奉哟。这位狐狸小姐还是老样子，捉摸不定。好的，感谢八重神子带来的一手信息，不知道大家是不是已经在脑海中构想起了种种风貌了呢？目前道七区域还在紧锣密鼓的开发中，在正式见面之前，希望大家能够耐心等待。我们之后也会为大家带来道七的相关情报，也期待着和旅行者们一起往新天地进发。那么下次再见吧。